的改打，都结束，这已经变成了标准的出伤。本场比赛打了20分钟，在下半场的20分钟里呢，确实，伊朗队的主教练科特比还是表现出了对比赛相当强的驾驭能力。他就是一位谋士，一位统帅，慢慢的把专业队进入自己的包围圈。